雅万高铁是印尼一条连接雅加达和万隆的高速铁路，线路全长142.3公里，设计速度为350公里每小时，共设4座客运车站。雅万高铁由中印尼企业共同合作建设，全线采用中国技术和中国标准，这是印度尼西亚乃至整个东南亚地区的第一条高速铁路。下面我们以3维地图的形式来游览这条线路。哈利姆站、卡拉旺站、瓦利尼站、德卡鲁尔站。